行政院国军退服役官兵辅导会、横贯公路森林开发处今天在宜兰青年娱乐中心举办盛大的娱乐活动，以庆祝建国60周年纪念。庆祝酒会是在森林开发处国父纪念堂举行的，农民的书法、国画、邮票和钱币展览也在纪念堂展出。另外还举行了好玩的游园会，包括各项有趣的游戏。